Hello，大家好，我是上多老师。OK，谢谢来到这个 S 4上多 channel。OK，谢谢你们。首先，如果你们来到这个 channel 的话，一定要 subscribe。sorry，sorry 如果你们来到这个 channel 的话，一定要 subscribe 和like、share、comment 就可以了。所以谢谢你们。OK，今天呢我要做什么呢？今天我要 unboxing 一个东西。OK，unboxing 这个东西，呢我最喜欢，而且是我第一次买到。OK，第一次买到这样子就是3月2月这样呢，我问了我的妈妈 ，OK， 买这个东西给我吗？买这个东西给我，那我妈妈讲可以啊，等结果没有买给我，所以呢，我用我的钱买这个东西呢。OK， 买第一次咯，我用我的钱买这个东西。OK， 等下你们就知道有什么东西啦。OK， 这个东西呢很贵。OK， 这个是真的很贵，好，而且是有美一点啦。OK， 美一点，等下你们一看了，哎，这个罢了嘛，对吧 ？OK， 所以呢，等下我们要看什么东西。我懂了吗 ？OK， 我懂是什么东西，可是你们不懂吗？有一些人懂吗 ？OK， 所以呢，等下去 video 里面不要忘记去 video 里面 ，OK， 一定要 subscribe，好 ，OK， 等下我们去 unboxing 了 ，OK，unboxing， 所以呢，我们去 video 里面。大家，我们来到这个 video 里面了 ，OK， 全部人开始了啊 ，OK， 现在呢我们要 unboxing，OK， 现在我拿这个东西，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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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这么好唱歌 ，OK， 现在呢这个东西呢我们要 unboxing， 所以呢这个麦呢我放下面 ，OK， 两个手。OK， 现在呢，我们开始开OK，let's go open。OK， 这个丢不用用了啊，那个纸袋可以用，可是丢吗 ？OK， 现在呢 ，OK， 我们要开这个盒子。我觉得你们想这个盒子里面有什么 ？OK， 给你们1秒。想了吗 ？OK， 我觉得你们想了啦。OK， 一定是，我不要讲钱。OK， 这是一个盒子啦。OK，fashion， 等啊。OK，fashion FASHION。OK，fashion。所以呢，我们可以开了吧？可以开了。它的前面是哪一个 ？OK， 这边。OK， 现在呢，我们开。OK， 我们开。现在我们开，1、2、3，怎么没有的 ？OK， 看到吗？有什么鞋？对，哇，它自己开了咯！哇 ！OK， 现在呢，我们 step by step 给你们看哦 ，OK。这个我第一次买到，而且很贵哦，你们懂吗？很贵，115块 ，OK。我问那个uncle 可以给我便宜一点嘛，便宜的，不要贵的嘛 ，OK， 给我就是他的鞋子的鞋子的那个 RM 115嘛，所以呢我跟阿哥讲可以给我100块嘛，然后那个阿哥讲可以啦，你拿吧 ，OK， 你给我100块我就可以拿了 ，OK， 所以呢我们要看这个鞋 ，OK， 等啊，哇，你们看到吗？极美啊，看，极美，我老喂，很久没有看到，第一次，我这样看，你们要不要看我的鞋是这样的嘛？你们要不要看？等一下你们看啊。OK， 放这边。OK， 还有一个鞋。OK， 这个盒子不用，我们丢了。OK， 现在呢，这个就是我们的鞋。OK， 你看
极美啊！而且是这个鞋是115，给安哥100块罢了。极厉害耶，极厉害。OK， 现在呢，我们讲这个鞋是什么怎样的鞋。OK， 你们也不要以为这个鞋是 Air Jordan 鞋啊，这个不是 Air Jordan 鞋，这个鞋是TK Fashion 鞋 ，TK Fashion。OK， 这个鞋是 Fashion 啊，这边有 Nike 啊，好像 OK， 不是 Nike 啦，有一点啦 ，OK， 有一点 Nike 好像 OK， 你看，哇啦喂，极美啊！而且是这个鞋呢。弄到在就是在这个鞋呢，讲弄到呢，就是在那个意大利 ，OK， 意大利 ，OK 国家那个国家，意大利国家 ，OK 在那边做的这个鞋，看极美啊，真的很重哦，哇！第一次我看到这个鞋 ，OK 你们看嘛，你们看 ，OK， 你们看，哇，什么我就讲哦 ，TK Fashion 这个鞋看你们。给你们看，下面是这样的，你看下面，哇，很美哦，下面好像圆圆这样，圆圆。OK， 就是下面白白。本来呢，我要买这个鞋呢是红色红白啦 ，OK， 红白没有 ，OK， 那个我讲，可是呢，我买这个黑白呀，也是美啦，OK， 看。哇，你们可以去买啦，你们可以去买，而且是很重哦 ，OK， 很重 ，OK， 然后呢，你们看前面有那些洞啦，那个一点点那些洞，给你们那个脚放爽一点爽一点 ，OK， 你看你们看到吗 ？OK， 前面有洞，然后呢，这个呢我最喜欢这边的，因为这边呢 fashion 嘛，你看这样子可以吗？哇，你看。如果这个没有，你看很丑的，真的。你们看，哈哈然后呢 ，OK， 你们看，白白的 ，OK， 这个是白白的。所以呢，我觉得你们喜欢这个鞋，OK， 如果你们觉得这个鞋是美的话 ，OK， 你们要 comment 一下 ，OK，sorry 这个是麦OK， 这个是麦。然后呢 ，OK， 你看吗？我没有骗你们，这个是真的 ，OK， 很贵，你看 TK Fashion。OK， TK Fashion， OK， 这边全部白。I'ma show you what we die for. Gang, gang, and we bout to go up. Switching lanes, it's a thing every time we show up. You a lame, and you so below us. Bet your hoe she know us, 'cause you know we glowed up. Stay down, came up, stay down. OK， 就这样罢了，我的鞋 ，OK。第一次我买这个鞋 ，OK， 所以呢，谢谢你们。好，等等 ，OK， 我跟你们讲，要给你看，我的旧鞋嘛，很旧的鞋，这个就是鞋，看，可怜啊，我有这个鞋，看可是呢，我买到这个鞋了咯。开心哦！所以呢，我们看到 unboxing 了，所以不要忘记 subscribe。所以呢，我们下一次见，拜拜。